的时间特别选举投票，最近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身躯边的安全人员特别响棒，其中一个互人俄罗斯特勤吴彦祖，伊的名叫做林正宏，因为洗做真落，看起来那亲像是香港名车吴彦祖同款，已经有一寡卖将。另外，佫有几落人嘛讲含大名车真做真相像，像讲有人洗做真星艺人黄敬天，也佫有林佑伟，这个少年又佫出叫的特勤人员，因的骹手真美。进前韩国瑜参加造势活动，台顶有人伫咧下机啊，险险啊去挥到韩国瑜，身躯边一个安全人员赶紧打进前，把机啊扣掉咧，韩国瑜才无受伤。这安全人员都爱不管时保护候选人，佫爱目色真好，都爱注意到现场的情形，会当讲真无简单。 目睭爱看四面，耳仔爱真利。造势场合顶悬，维安特勤将韩国瑜围调咧，确保伊的安全。身边的这个最近真夯，红叫做是特勤的吴彦祖，34岁林正宏，身高180公分，是保六总队第一警官队，2线1青，外表是真缘投。甲香港的明星吴彦祖是真相像，行到倒位拢是镁光灯的焦点，互袂少的查某囡仔对伊真迷。小宝，市长小宝，我们可以为高雄举债实在太多了，才会去选总统。机会难得，甲特勤吴彦祖同一个画面。高雄市议员区议宪伫咧韩国瑜接受访问的时阵，一直指挥助理赶紧来替伊翕相。迄员搁展出满意的笑容，有名车面的，搁有这几个人，同款对着韩国瑜28岁老警员，国防大学管院102年班，目头角角的气质，甲艺人阮经天真相像。啊，那另外一位叫做施家明，保六总队第一警官队，生底真斯文，互人叫做是特勤的林佑伟。 谢谢啊，还有梅明轩。这个叫做吴彦祖。韩国瑜身躯边的天三个缘投兄，执行勤务的时阵，表情拢是保持严肃，不管什么场合拢同款，展示超级专业的态度。授旗典礼，旗仔一个差一点仔讲着韩国瑜，边仔的王文杰一个骹步向前，骹唱马车将旗仔摕咧，避免伤着韩国瑜。毋但韩国瑜，蔡总统的维安团队嘛同款随时保持警戒。 国道收费自救会成员长期咧甲总统咧肃静，搁按总统来等衫，敢若差1公尺就讲着，特勤随就将伊挡落来，而且将这个查某人带离开现场。选战已经来到最后的阶段，这特勤人员虽然好看的面膜受到注意，但保护候选人的安全、神经病案注意状况，心内压力嘛是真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